茄子好吃有诀窍，想要做的既不吸油又下饭，只要记住这一点。今天我们做健康少油的红烧茄子。茄子先切滚刀块，切好的茄子放盆里，稍撒一点盐。我们用手把盐搓匀，让茄子表面裹上盐，然后腌15分钟。趁这个时间调料汁，切几粒蒜。切好的蒜末放碗里，加一勺生抽，半勺老抽，一点点蚝油，少加点鸡粉，再加半碗清水，搅匀就可以了。腌好的茄子把水分尽量挤干净。茄子吸油是因为里面有很多气泡，挤出水分一方面把气泡挤破，另一方面汤汁可以进去更入味。然后撒少量淀粉，抓匀，让茄子裹上淀粉。锅里加油，油温七八成热，把茄子倒进去，先把茄子大火炒三分钟。时间到了后，把料汁加进去，继续小火炒三分钟。这时可以尝一下味道是咸是淡，如果味道不够，可以加盐调味，最后撒上葱花。这样红烧茄子就做好了，特别下饭。最后的汤汁别收得太干，拌饭吃很香。石头美食，天天美食，我是石头。喜欢的朋友记得关注石头，